培根我覺得還不錯，但是其他的雞蛋沙拉吃不太到什麼雞蛋的口感，就是裡面的那個金沙那個餡在內層鋪得非常滿，我覺得是我很喜歡一個金沙加上肉鬆搭配的這個部分，肉跟菜夾在一起，還有外層非常柔軟這個吐司，然後又多汁的這個吐司，整個層次感我覺得很棒。它這個起司有沒有？這個起司非常多，其實很新鮮誒。它比我想象的還要更有彈性，因為這個如果不是生魚片的話，它是煙燻鮭魚的話，照理來說彈性沒有像生魚片那麼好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esse。那我們這一集的話要介紹這一期 Seven 的新品。那這一期 Seven 的話，他們有一個很大的主題，就是他們有跟周子瑜聯名推出第2次的聯名商品。因為第1次的話，大概我記得約莫在5月還是4月的時候，他們有一次很大聯名。那這次的話是第2次的聯名，那我們就一一幫大家介紹這一期 Seven 的新品。第一個的話，先幫大家介紹這一期的一個新出的御飯糰是雞蛋培根沙拉御飯糰，這個是新出的御飯糰。那它打開以後變這樣子，我們就幫大家試吃看看這一期新出的雞蛋培根御飯糰。這個雞蛋培根沙拉御飯糰的話，第一個先跟大家講一下。這個沙拉是屬於比較甜味比較重一點的沙拉，它是比較甜的沙拉。然後它的話，主要你可以吃到的話是小小塊的那種小切塊的培根，但這個培根我覺得還算厚，所以這個培根我覺得還不錯。但是其他的雞蛋沙拉吃不太到什麼雞蛋的口感，但沙拉味還蠻重的啦。但雞蛋的話，像蛋白啊，或者說蛋黃會有那種咬下去雞蛋的脆感，我覺得在這個御飯糰裡面是沒有找到的。所以這個的話，如果你比較着重在培根部分的話，你可能會蠻喜歡這個。那如果你着重在你想要找尋雞蛋沙拉的那種感覺的話，雞蛋的口感是在這個沙拉我覺得比較沒有，因為至少我已經吃了2/3了。對，我剛剛想說吃一半會不會吃到，那吃一半還沒有吃到，可能有，但是很不明顯。然後培根的味道也還不錯。培根味道是香的，不是說有些培根是很像塑膠那種沒味道，它是有培根的香味跟口感。培根的部分我覺得不錯，但雞蛋的話就沒什麼雞蛋味。那整體沙拉的感覺的話是屬於比較偏甜一點的沙拉。那整體的話我覺得普通欸，如果是我的話，吃過這次我可能比較不會再買第2次。我覺得就是一個普通的御飯糰。那我覺得相較其他像類似鮭魚或者其他牛肉的御飯糰，這個的話我覺得稍微遜色一點，大家可以自己評估看看。我覺得這個就是一個很普通的新品而已。再來的話是這一期的新品是抹茶紅豆吐司，但這是這一期新品的包裝。其實以前應該說以前一定也有出過類似的產品啊，只是說 Seven 最近有很多的常態性產品，他們換了新包裝或換了另外一種的配方，然後会重新再發行，這個也是其中之一。這個抹茶紅豆吐司，幫大家試試看看。吃完這個抹茶紅豆吐司，我覺得跟我以前曾經吃過很類似的 Seven 出的抹茶紅豆吐司，唯一現在的差別，我覺得是它整體的糖分降低非常多。這個的話大概只有1分糖至2分糖，包含裡面的紅豆，因為很多人說裡面的紅豆是蜜糖紅豆或者什麼之類的紅豆，就是它甜度是很高的。但是剛剛吃完以後，吐司本體就是基本上就是還算蠻好吃的抹茶吐司，那它也是屬于偏无糖之類的。我覺得啦，糖沒有什麼甜味。那我比較驚艷的是紅豆的話，它把糖度降低蠻多的，因為以前有一些抹茶紅豆吐司，它会除了有紅豆粒以外，還有抹很多紅豆泥。那些泥跟那些紅豆粒，其實整體吃起來甜分是很高的，会很甜。但這次的話，我覺得沒有什麼甜味，有啦，還是有一點點微微的甜味，但是它這個糖甜度調到大概我覺得就是1到3分，可能1到2分而已，就是算是幾乎沒有什麼甜味的一個吐司。我覺得以沒有負擔跟健康的程度來的話，我覺得它調成這樣子，我覺得是蠻支持的啦。因為以前的話真的會有一點高糖，或是你會覺得太甜。但這次我覺得還不錯。我覺得還有一個缺點是，它的抹茶粒我覺得變少了。就像圖片可以看到，這是我吃過的。那它抹茶粒，我覺得以前的話，印象中以前感覺好像比較多紅豆粒，所以大家可以自己参考。那整體的話，算是一個沒有什麼負擔的一個吐司，我覺得還不錯啊。但是好像會讓我們會覺得少一點點新鮮感，對，所以我覺得如果有其他比較特別的選擇的話，我可能會選其他。這就是一個
很基本的基本款，大家也可以自己參考看看。再來的話就要進入這一期周子瑜聯名系列的肉鬆鹹蛋黃捲線吐司，這就是一個肉鬆的還有韓線的吐司。其實這個肉鬆鹹蛋黃捲線吐司，其實在可能3個月前吧，2、3個月前有類似出過肉鬆類似金沙吐司之類的，有點像。那這是這一次跟周子瑜聯名的，也算是他們這一期的新品，我們幫大家試試看看。這個肉鬆鹹蛋黃捲線吐司啊，其實就跟我們前幾期吃的那個類似金沙吐司，我已經忘記它名字啊，但是其實基本上快要一樣了。但是這個吐司是我覺得很好吃的吐司，它應該也算是 Seven 的常態款，然後加上這一次跟周子瑜特別的包裝聯名。那扣除包裝的話，它就跟我們之前介紹的有點像，大家如果有一直在 Seven 買的话，就可以看到類似肉鬆金沙捲線吐司之類的名字啊。它本身就是一個我覺得超好吃的肉鬆吐司，因為其實就算不是周子瑜聯名，一般的普通的包装我也會去買的那種。基本上它分量蠻大的，飽足感蠻多的。除了外面的肉鬆很好吃很香以外，因為一般 Seven 出的只要是肉鬆相關的麵包，我覺得都比全家好吃。我個人覺得啦，不知道有沒有差別。它裡面的那個金沙很像，它是這一次是鹹蛋黃捲線，但是我覺得，其實鹹蛋黃就跟金沙基本上就很類似，它裡面的那個味道非常濃郁，超級濃郁，而且餡給的非常多，就是裡面的那個金沙那個餡在內層鋪的非常滿，我覺得是我很喜歡一個金沙加上肉鬆搭配的這個部分口味。然後麵包體一樣非常柔軟，然後非常有彈性，非常好吃。那這就是這一期周子瑜聯名的一個麵包的款式。除了它聯名的話，它外觀很稀奇以外，但整體的話，它裡面的內容的麵包，我覺得也是很推薦，超級推薦。就算它是以前曾經出過類似款的，但是我還是覺得非常好吃，也是很推薦大家去買這個肉鬆鹹蛋黃捲線吐司，推薦大家。好，接下來的話，也是周子瑜這次聯名的泡菜燒肉厚吐司。對，那這個是這一次聯名的吐司。其實這一次周子瑜聯名的品項沒有上一次那麼多，我覺得上一次第一波是最主要的，那這一次是第二波的產品，就是剩下可能好像我記得宣傳海報大概剩4到5樣。對，那我們幫大家試試看看它這個泡菜燒肉厚吐司，它就是很厚的吐司。吃完這個泡菜燒肉厚吐司，其實這個吐司我覺得蠻好吃的，就是如果大家有印象，在今年初的時候，Seven 有跟百種園聯名一次，他們有出類似這種吐司系列的，類似韓式吐司系列的，但是那一次我覺得它吃起來吐司有點乾硬，但這個的話，我覺得這一次它配的這個吐司的柔軟度還有那個濕度，比百種園那個好吃很多。百種園那時候出的那個吐司，我覺得沒有那麼好吃。周子瑜這次的這個比它好吃很多，而且裡面吐司內餡的那個泡菜燒肉啊，也很好吃哦，泡菜味很夠，而且它有一點點微辣，我覺得是很棒的。如果泡菜如果沒有微辣，我覺得就不是泡菜了，一定要至少有一點微辣到中辣。那它這個辣度我覺得還不錯，至少是微辣。然後肉的話非常好咬，非常軟嫩，就是沒有到入口即化那種燉雞肉的感覺，畢竟它可能是牛肉，對，但它的話就是非常 Q 軟，非常 Q 彈，然後搭配上這個泡菜的層次感，肉跟菜夾在一起，還有外層很非常柔軟這個吐司，然後又多汁的這個吐司，整個層次感我覺得很棒，然後味道也很調和，裡面泡菜的還有燒肉這個湯汁也都鎖得很完整，所以外面不會很潮濕，但是裡面卻可以咬出他們應該有的湯汁，我覺得是很棒的，味道很棒，然後口感也很好。這個就是這一期他們出的這個泡菜燒肉厚吐司，我覺得還蠻推薦的哦。然後再來是這一期最大的這個聯名的重點就是韓式炸雞起司凍，它是這樣子，它是一個打開來，然後是一個需要倒進去這個起司凍。我們來試吃看看，先把它倒進去以後，幫大家試吃看看。我們剛剛試吃完這個起司凍，很厲害耶！這個泡菜起司凍的話，第一個它這個起司啊，可以給大家看一下，它這個起司好不好？這個起司非常多，就是我隨便夾一下，這還不是肉，這是隨便夾一口飯，它的起司非常濃郁。跟之前有吃過類似
起司相關的便當比起來，這個我覺得算是我吃過有起司類的便當裡面最厲害的。然後它還有很多的冬粉，而且這冬粉我覺得很好吃，它口感很好，很 Q 軟。然後整體的醬汁大概在中辣至大辣中間，沒有到很辣，就是中辣上下啦。雞肉的那個口味也是非常軟嫩，辣度也非常夠，然後味道也很香，有點類似燉雞肉、入口即化，但是它是炸雞肉啦。整體的醬還有搭配起司融合那個味道，然後起司附着在飯上面，多的層次跟口感呢，我覺得很棒，真的非常棒。对，這就是這一期周子瑜聯名的重點，有冬粉，然後炸雞，還有起司這個丼飯，這個算是我覺得比上一期周子瑜聯名的相關產品還強的便當，所以這個我覺得也非常推薦給大家。這個起司丼，接下來的話是周子瑜他們這一期聯名的一個冷麵，就是現在就像我之前說的，現在每一期一定都會有一個冷麵是煙燻鮭魚冷麵，那可以看得很清楚的話，它裡面會有附這種很長的這個鮭魚肉，這個應該不是鮭魚肚啦，它雖然形狀很像鮭魚肚，但是它就是鮭魚片。大致上調製完成這個冷麵以後，我們就幫大家試試看看這個鮭魚冷麵啊。它這個麵的醬料啊，它是介紹是寧香奶油，就是檸檬奶油的味道，其實蠻清爽的。雖然它跟前幾期冷麵有些不是最出色，它沒有到真的你記憶點很深，但是這個味道算是我比較少吃過的，就是有檸檬，然後又有奶油，但是它有一點點微辣哦，它不是不辣的，有點泰式風格或是粵式風格那種酸甜的感覺，我覺得還可以。那它這個鮭魚啊，我剛剛吃了一下，其實很新鮮誒，它比我想象的還要更有彈性，因為這個如果不是生魚片的話，它是煙燻鮭魚的話，照理來說彈性沒有像生魚片那麼好，但是我覺得它的彈性已經蠻接近，已經算是有點接近生魚片的口感，只是它比較薄，所以當然它彈性跟口感沒有像正常的生魚片那麼好，但是我覺得它給的還算蠻有誠意的，因為它總共2大條是蠻大塊的，然後其他是小碎塊。近期全家跟 Seven 出了太多冷麵了，當冷麵一開始出來的時候，你會覺得哇，好好吃哦，好新鮮，但是每期現在基本上都出1到2款冷麵，但這邊的話，我覺得就是因為它又很泰式，那其實冷麵走泰式風格又很多，所以我覺得記憶點沒有到很深，就是一個就像我一直在說的還不錯的產品，但是沒有到很有記憶點。不過還是可以推薦給大家，大家喜歡吃的話，我覺得是不雷的產品，大家可以參考一下。再來是這個是這一期周子瑜他推出的這個檸檬糖酸蛋糕棒，其實上一期如果大家有去看的話，它好像是布朗尼的蛋糕棒，但這一期的話是推這個檸檬糖酸蛋糕棒。但是我記得啦，上一期吃這類型的產品，其實我不太喜歡的，因為那有點死甜或幹嘛的。那沒關係，我們還是幫大家開箱一下，它就是這樣子，這個很像棒棒糖的這個檸檬蛋糕棒，對，蠻特別的，就是一直以來就是走這種很可愛的路線。上一期的那個布朗尼的這個蛋糕棒也是一樣，也幫大家試試看。這一次吃完給大家看一下，這一期確實沒有那麼甜，畢竟它是屬於比較偏檸檬類。但是我覺得它外面的白巧克力還是有點過厚，也是蠻厚的，所以它的甜度還是大概9分糖吧，8到9分。上一期可能那個是10分的，這個還是有8到9分糖。所以你怕甜的人，你還是自己去避開啊。而且我覺得以這個產品一直以來，我覺得它的 CP 值都不算高，因為畢竟它單價沒有很便宜，然後它的分量有點小，就是吃一個周子瑜的精神。對，我只能這樣講。不管是上一期或這一期的這個產品，都不是我特別喜歡的口味。就是裡面的話，蛋糕也沒有很多，然後口感我覺得普通，然後都是屬於偏蠻甜系列的。所以呢，這個呢，第2次給這個周子瑜聯名這個蛋糕棒的機會，我覺得我還是不會再繼續買，因為太甜了。對，然後我覺得 CP 值也不高，讓大家可以自己參考一下。最後是這一期這個最近大家瘋搶的 Seven 出的，他們是 Seven 限定販售的杜拜巧克力大福，這就是最近各家不管85度 C 還是哪裡，大家都在出的杜拜巧克力大福。那 Seven 也出了自己專屬的杜拜巧克力大福，我們就幫大家試試看看。但先跟大家講一下，其實呢，因為本身沒有特別吃甜食的或追甜食的習慣，其實我這一次吃這個杜拜巧克力大福啊，算是我第1次，很老實跟大家講，所以我只能用我最真實吃第1次，我覺得好不好吃跟大家講。
對，因為我真的沒有吃過杜拜巧克力，對，也是蠻落伍的啦，對，不好意思，对，那我們就幫大家試試看看。吃完這個，其實就跟大家在網絡上看到，或者說大家曾經吃過一樣，它就是這個大福裡面會有非常有層次的這個開心果碎片。但是我覺得以圖片來講跟實際來講的話，我覺得它裡面的開心果好像是一坨泥比較多，就是泥加上開心果粒，不會像我曾經在網絡上看的影片，就是滿滿的那種很明顯的開心果粒。畢竟這個單價比較便宜一點，65塊而已。因為我記得像很多光一顆杜拜巧克力大福的話，一顆可能都要賣到幾百塊，這個比較65塊比較便宜一點，所以比較難免。但是我覺得看起來可能我沒有吃過其他的，我覺得沒有特別好吃跟我預想的驚豔程度差蠻多的。就是它外面的這個皮有點太難咬了，就是它雖然是很 Q 沒錯，但是我覺得太難咬爛或幹嘛，因為我覺得曾經我吃過的麻糬有比這個也是很 Q， 但是也很好咬散或是很好吞，這個我覺得有點難吞。然後裡面它不完全是開心果粒的層次，它加了非常多泥。然後開心果粒的層次，我覺得大概只有一半以下，所以就是泥加開心果粒，不像之前人家很前面很多全部都是爆的那種開心果粒，就跟 Seven 这期出的有一點點落差。所以依照我想象啦，因為我真的也沒吃過其他的，還有看過別人吃的評比起來，我覺得這個算是比較偏中等或是中下以下的杜拜巧克力大福。那有吃過其他的或是有吃過 Seven 的真正评比的話，大家可以跟我講一下，因為其實我真的也沒有吃過杜拜巧克力大福。這個我個人覺得它還算符合我口味，是我覺得它沒有到很甜，大概半糖左右而已。但是跟我預想的口感還有整體的感覺，我覺得是有落差的。我會覺得跟我預想的比起我預想的還要再差一些，所以這個我覺得也沒有到很推薦。那大家可以跟我講一下說，以往吃過杜拜巧克力，還有其他的杜拜巧克力是怎麼樣，或是曾經吃過這個，大家評比怎麼樣？對，都很歡迎大家來討論一下。我們這期大致上這期的 Seven 新品，僅限於周子瑜系列的聯名系列的話，就到這邊結束。對，那其他我還會再拍幾次，除了周子瑜聯名的款式以外，還有其他像台鐵便當啊，或什麼之類的，我會在下一集幫大家做介紹。對，那我們這集就到這邊了，謝謝大家。